其实呢，年轻人喜欢的都是醉虾啊，醉虾都是年轻人在喜欢的，而长辈喜欢的其实是佛跳墙，因为对他们来讲，这个是一年吃这一次，这个工很耗时，他们知道这个东西好吃在哪里，而不喜欢长年菜都是年轻人啊，长辈呢不会不喜欢长年菜，他们呢反而呢不喜欢是那种炸的年糕啦，或者是冷盘啊这种，他觉得会生冷啊，他觉得不喜欢的。我们来访问一下年轻人跟长辈们哦，你们对于年菜的看法。到底呢哪些年菜是你们的喜欢，哪些呢是你们讨厌的？那你想想看啊，如果年轻人不喜欢，长辈还以为他喜欢，结果还准备了一大堆，那岂不是很浪费吗？而且呢，我们在影片的最后呢，还会来做个总结，告诉你说年菜呢哪些人在减脂期间比较适合吃的。我们来准备这十道年菜，这十道年菜呢就在我们过年期间呢，妈妈们呢或者是餐厅呢最常准备的，有海鲜冷盘、醉鸡、佛跳墙、红烧狮子头、长年菜，以及呢荷叶油饭、白鲳鱼、绍兴醉虾啊、哦，还有我们的卤蹄膀、炸年糕，哇，看着都流口水。好想吃哦！等一下我们就要去问说，路人到底是喜欢哪一款，以及不喜欢的是哪一款，以及哪一道呢？是我们已经吃到腻想吐的那一款，好不好？本来就喜欢吃虾子的，然后对，然后长年菜应该没有人喜欢长年菜吧？为什么讨厌它？就应该它应该就只是过年的时候拿出来摆，但是没有人会真的去吃啊。冷盘的话，它的那个种类就比较多样。嗯。长年菜的话，我就觉得就是青菜好像。感觉好像也不需要，就是过年的时候才会吃到吗？我最喜欢的是虾子。虾子，啊，最不喜欢吃到什么？年糕。你刚刚说你最爱的是醉虾，为什么？醉虾哦，虾子哦，虾子就吃的比较会蹦蹦跳，活蹦蹦跳了。啊，年糕我这边就不介意。我不晓得啊，从小就不喜欢吃啊。最难吃。对啊，你们这个是不是订的吗？哦，我们没有在卖年菜，我们没有卖。绿色选喜欢的，红色选不喜欢的，只能选一样哦。对对对，大耳料啊，喜欢的用绿色的。啊，为什么你选的不喜欢冷盘，喜欢佛跳墙？因为佛跳墙过年过节可以一家团圆的真相。冷盘是你要叫我选啊，不然冷盘我也喜欢啊。只是你说只有冷盘。对对对对。那过年期间呢，我们是不是会吃这个年夜饭啊？会吃这个年菜？对。那你的孩子中呢，有没有很常跟你抱怨说最讨厌吃到哪一道？哦，年糕，每一次买一买了，就反正拜一拜嘛，啊，就没人吃啊，就放着、啊、丢掉。嗯，没有嘞，这些都有喜欢，他们都很喜欢吃。对，哦，就喝起耶，那人家很幸福哎，不是这些看起来很好吃。真的哈，就看了。其实呢，年轻人喜欢的都是醉虾啊，醉虾都是年轻人在喜欢的。而长辈喜欢的其实是佛跳墙，因为对他们来讲，这个是一年吃这一次，这个工很耗时，他们知道这个东西好吃在哪里。而不喜欢长年菜都是年轻人啊，长辈呢不会不喜欢长年菜，他们呢反而呢不喜欢是那种炸的年糕啦，或者是冷盘啊这种，他觉得会生冷啊，他觉得不喜欢的。这个是非常特别的事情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跟大家揭晓到底呢过年期间这十道菜哪些是推荐吃，哪些是不推荐吃的哦，以及有没有什么该注意的点，来帮大家做个简单的总结。首先呢，就是我们的冷盘。那像冷盘呢，都是很推荐可以吃，因为它大部分都是蛋白质类的食物，像是海蜇皮啦、鸭卷啊，还有就是那玉子烧，还有一些像是鲨鱼烟哦，这些都是属于蛋白质类的食物。我们都建议呢，减脂期间你吃到这些都不用太担心以及紧张的。唯一要注意的就是它的美奶滋味淋了一大圈，我们可能可以酌量的把它减少。如果它有其他的那种像是和风酱的，那当然会更好一点点。再下一个呢是醉鸡，醉鸡呢也是很适合呢减脂期间可以吃的蛋白质，因为鸡肉呢都属于白肉，白肉呢脂肪量相对来讲比较少，但是最近它毕竟有调味料理过，可能吃会比较适合。我建议的吃法是去皮不去皮，去皮不去皮，这样来去吃。你吃一块去皮的，然后再吃一块带皮的，哎，这样的感受是不是感觉会很舒服？你一样的有吃到那种感觉的鸡皮跟整个鸡肉的料理，但是同时呢，你会补充很多蛋白质，也不用怕呢怕胖这件事情。再来是不推荐吃的佛跳墙，佛跳墙呢一定是不能吃，想都不用想了。但是呢，你说真的不吃吗？当然没有，少量少量的吃，因为佛跳墙毕竟每一道料理都是先炸过，再去呢去炖煮出来的，所以第一汤头非常非常的油啊，那里面的料理呢也是布满了油脂，这就是为什么说要少吃的主要原因的，所以不是不能吃，放到比较后面再去酌量的吃一点点。
第四个红烧狮子头，哇，这个没有炸，应该可以的吧？是没错，它是用红烧酱油去微煮出来的。但是呢，狮子头有个很大的问题在于源头它的材料来源，它会让整个狮子头呢是可以整块呈现，所以它用的是比较油的这个角落，它的量呢也会比较多，所以整颗呢可能这样大小一颗热量可能就要400大卡，非常非常轻的。这个就是我们要少吃它主要的原因啦、啊。那如果呢，可能是你用了很多的豆腐呢来去取代里面的这个角落，我们之前那个小厨房不是有拍吗？我们也是做汉堡肉啊，我们用豆腐去取代那个角落，口感也是非常的好，一点都不酥。第五个常年菜，常年菜呢其实是推荐大家可以吃，毕竟它是绿色的蔬菜嘛，但好不好吃是另外一回事。很多人都说它叫倒掉菜，就是根本没人要吃这个，就是过年就基本上整盘都是倒掉了，没有人想吃。就像我们刚刚街坊真的所有年轻人都说不喜欢常年菜，真的真的，年轻人都不太喜欢吃。但如果可以，我尽量建议大家还是要多吃它了，好不好？虽然说它有勾芡没有错，但是它比起其他的这个种类的年菜呢，负担小，非常非常的多。网络上就是有说，其实常年菜南北是不同的，北部呢是芥菜，南部呢是带根的菠菜，所以其实南部是吃菠菜哦，常年菜的时候。哦，是哦，我好像吃的是芥菜的。你们都吃的是哪一款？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再来是荷叶油饭，我知道油饭这个是呢，大家在过年期间或者是在吃那个喜酒的时候最期待吃到一道料理。但是毕竟它是第一，它是精致淀粉，它是糯米，而且呢它比较油，建议呢还是少吃，用一定的量，好不好？我们之前那个过年特辑有教大家，你用一个小碗去装，只是一点点小碗，意思一下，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。接下来第七个白鲳鱼，鱼类呢一律几乎都是建议可以多吃的，不管它是不是有的。为什么呢？第一，如果它没有，它就是白肉嘛，所以油脂含量比较少，热量也比较低。第二，如果它比较油，像是鲑鱼、秋刀鱼这种怎么办？其实你也没关系，因为它是好油的来源，像 Omega 3的脂肪酸，这是平常我们在摄取不到的一个好油的来源，所以其实多吃鱼是件好事情。那如果像糖醋鱼，这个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，那个酱稍微剥掉一下再去吃会比较适合。那炸的就比较没办法，但还是可以吃，毕竟它还是蛋白质来源，因为它不会是那种像炸鸡排裹一大层厚厚的皮，它只是去炸过，所以呢，你可能可以把它稍微压一下，那个油会挤出来一点点再去吃它。第八个绍兴醉虾，醉虾呢，其实在节日期间是非常适合可以吃的，因为醉虾蛋白质含量非常的高，而且呢油脂极低啊。它就是呢低脂蛋白质，所以我们禁止期间吃到这个虾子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当你有些料理需要蛋白质的时候，虾子是你非常好的一个选择。而且年轻人真的也都比较喜欢虾子，高票数都是年轻人投的。而且一定都是女生会比较喜欢，因为说男朋友帮我剥。其实女生不是不爱吃虾，她是不喜欢剥虾。虾超麻烦，还要剥，谁帮我剥？跟长辈吃饭没人要帮我剥，可能还是剥虾的那个人。来第九个乳蹄膀，不用我讲大家都知道，那个有肥有这么大一块，怎么适合吃呢？这其实它整个都不是很适合，所以少量浅尝即可就好，好不好？那如果真的要吃那个蹄膀的肥肉，可能剥掉一点点，吃一半就好，剩下瘦肉吃，我觉得是 OK 没有问题的。那像是可能有另外一些的蹄膀，它是里面会配一些青菜，那你这样搭配的吃一菜一肉，这样子会比较适合。像刚刚这个，油脂啊、就是比较不建议啦。最后一个就是我最期待的炸年糕，这是我最最最爱的一个过年的一个料。但是呢，它减脂可以吃吗？说实话，不太行啊，因为它毕竟是淀粉，淀粉就算了，你还给它炸过，整体来讲，它热量非常的惊人。但是呢，一年一次。如果你控制好你的总量，或者甚至是你就只爆这一两餐，这是比较好的做法。不要呢长期的只有这样吃是没有问题，它不适合吃。